到饭点了，咱们今天吃啊，梅菜扣肉、玉米面条、大骨面啊。哇！软糯鲜香，入口即化啊！先煮再炸再蒸，3道工序，6、7个小时做出来的啊！乖乖。再配上梅干菜，绝了啊！哇！哇！哇！哎呀，太过瘾了！不小心呛了一下。玉米面条有，千万别着急啊，等会儿啊，我吃完。每天扣肉啊，饭店里卖30多一份，咱们直播间10块钱一份啊。